实实在在都一直在活在争战里面，并且人真正的争战呢，是那个眼睛看不见的，我们很多时候没有意识到。各位，有时候我们看到这个世界很多的大战争来的时候呢，你一定要知道原来这一切背后有人思想里面的争战，思想跟思想的斗争，中心思想跟中心思想的挑战。有些人有看历史的人会知道，整个世界我们都知道一个东方西方争战，资本主义、共产主义、民族主义、专制主义，这些争战，左派右派的争战。各位，我们圣徒其实一直活在争战里面，但是那个争战其实比这些的争战更可怕的。什么争战？就是永远的国跟这个暂时的国的争战。当我们的生命里面，我们的生命主进来之后，我们有一个争战，就是让基督做主跟我自己做主，这个地方有一个很猛烈的战争。很多的人没有意识到，很多的信徒就去教会回来，但是你不知道怎么在这个争战里面活，怎么得胜。我们主耶稣在比拉多面前受审的时候，他说一句很重要的话，我的国不属于这世界，要不然我的臣仆就会征战。你们的征战，保罗说，你们的征战不是属血气的，乃是与那执政的、掌权的、有能的、管辖幽暗世界的那个属灵气的恶魔争。这什么征战来的，对不对？我们的心灵里面常常有的有一些的交战，我们不知道，我们没有意识到，我们就知道我们有问题，我们受攻击，但是这个实实在在在挑战我们每一个人的思想的，叫我们降服于基督呢，还是降服于自己的？这个征战实实在在发生在我们身上。各位，如果我们讲到征战的时候呢，你一定会知道有一方是被掳去的，对不对？那个强者一定把弱者掳去的，得胜者把败者一定掳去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保罗在他的书信里面一直有讲到，就是被掳，对不对？在提摩太后书二章讲到这等人，对不对？他们被魔鬼任意掳去了，所以我们要怎样的劝解他们，帮助他们？有些人不按着基督，只按着世上的遗传的小学，那个 human philosophy， 有一些人的一种解经，随便的解经，断章取义的解经，或者人的一种说法，把你们的思维思想掳去了。从那个时候起，你们所看的所听的都被你们被掳去的那个思想里面左右，被左右，被 control， 对不对？被骗，各位，甚至连我们的生命里面很多的时候的交战，我们保罗他在罗马书七章说什么，我里面有一个律，对不对？ 有一个律跟我现在的律交战，对不对？有一个交战常常把我掳去，交给那个肢体中那个犯罪的肢体。所以有时候我们人还没有发脾气，我们还没有就是进到很犯的一些看 pornography 或者这样的对人就是很严重的毁谤人、讨厌人的时候，你要知道有一个更强的力量把你掳去，把你的心思、把你的情感、意志掳去、掳掠去。各位，这是实实在在的有一个力量在我们身上就是发生的东西。各位，感谢主。我们主耶稣基督说什么？他死而复活，死而复活是以弗所书。我们主耶稣死而复活，升上高天的时候，他掳掠了仇敌。阿们，各位了解吗？他先掳掠了，他在灵里面已经先享有得胜了，他在永恒的时光里面已经得胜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他死复活升天，享有最大的权柄，坐在宝座的右边。然后现在我们众圣徒，我们现在与他在一起，这个无形的生命与他在一起。然后现在上帝说什么？现在我们唯一的挑战，我们教会唯一的使命就是什么？就是进到这种征战，怎么把人的心意夺回。你要你的孩子听话，各位，你不要单单唠叨他，因为你唠叨他的时候，他不会单单听你唠叨的话来听你的。你要改他的思想，你要把神的思想、神为主的思想给他。人的性情有很多种，有一些人比较开放，有些人比较保守，有些人比较敏感，有些各种各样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一定要把他的所有的心意夺回。
如果这个没有夺回，你看他顺服了这个，另外一个不顺服，顺服了那个，另外一个有自己的想法，所以他的人生里面种种进进出出问题里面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每一次来到教会的时候呢，我们心灵里面，我们有时候听啊听啊，就我们一直很枯干啊，我们做不到，其实不是做到的问题，是你的心意没被夺回，你原有的思想没有拆回，然后重新在基督里面建造，所以有新的眼光来看自己。而现在甚至你的病痛，你的软弱，你的单身，有时候你的没有孩子，有时候你的有一些不如意的事，其实里面能够感恩的那个里面呢，有神的美意，神与你们同在，神在得借着你的生命得荣耀。对，这些东西是，其实你们有没有发现你们思想没有改？其实你要知道，你单单为人按手祷告叫他站起来还是什么，这些还容易，你要改人的思想的东西，尤其是他中心的思想，这是何等难。所以这个世界的第一战、第二战、第三战还没有发生，其实都是人的思想跟思想里面斗争，在灵里面征战之后呢，然后刀枪全部拿出来征战的，各位了解吗？所以我们基督徒，我们讲信念，我们讲信仰，你要信的全备。但是很多时候呢，我们加进了自己的意思，自己的计谋。今天圣经要讲这个，那你说牧师，这个思想的东西呢，没有这么容易，没有错。所以使徒保罗说，我们这样的征战呢，我们用的兵器不是属血气的，如果你用血气的兵器，你不能把人的心意夺回，所以你要学用那不属血气的兵器，因为你的仇敌是执政掌权的，他是有能的。所以保罗又讲，不但是不属血气的兵器，还要什么？且在神里面有能力， divine power。Divine， 我们基督徒要懂得用这个 divine power， 圣灵的能力，在你心里面，你真信神的话，确定的心之后，有一个 divine power， 所以你为人祷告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很奇妙的上帝的作为显现。你为一件事情祷告的时候呢，道路就出现。这个 divine power 不但是这个为事情祷告的事，能够把人那个很刚硬的，能够叫他柔软。人绝对不变的把他掳回来。所以各位不要一直很空洞的这样的我们过信仰生活，然后有问题就解决问题，有问题就祷告，其实不是这个东西的。有些人一生祷告没有办法遇见神，没有办法看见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的思想体系里面不是神同在的思想体系，他里面的思想体系是我得了什么我就看到神的同在。所以这个方面呢，我跟你们讲，我们生命堂从建造的第一天一直到现在一直讲，但是这个太难了，因为人有各种的计谋在他的心里面。